漫步者 G2 系列在200元价位段一直是口碑很稳的选择，凭借低价还能打的实力，官方统计累计卖了320万加，市场认可度确实不低。再看看我手上这台 G2 无线版，外壳都磨出包浆了，日常听歌打游戏从来没掉过链子，实用性肉眼可见。最近看到漫步者新出的 G2 高清版，定位是 G2 专业版的升级款，价格还是199元，只是升级款听多了，大家难免会犯嘀咕，这次是真有实打实的提升吗？比如是优化了音乐细节，加了使用新功能，还是解决了老款的小痛点，这些才是咱们关心的核心亮点。接下来咱们就一起扒一扒，看这台新出的 G2 高清版到底算不算真升级，值不值得选。首先咱们还是先看外观， G2 高清版延续了家族的设计语言，亮面外壳配磨砂头梁，这儿也是类圆形设计，居然是漫步者定义的 RGB logo， 整体外观和前代没太大区别。不一样的是高清版的装饰环换成了金色，斜向标识也是金色，虽然电竞感比前代淡了一点，但视觉上多了一些精致感。要说它和前代最明显的区别，其实在控制上。G2 高清版把音量调节和模式切换都整合到了左侧耳罩，而专业版是独立线控设计，喜欢哪种操作方式主要看个人习惯。另外线材也升级成了散绳材质，抗拉扯能力更好，接口还换成了 Type C， 同时附送了 USB-A 接口，兼容性更强，日常换设备用起来也方便。最后说下佩戴体验，有一说一， G2 系列这几款的佩戴感受都差不多，毕竟价格摆在这里，都只支持头梁伸缩调节，自适应不算特别强，但头梁韧性不错，带线重量大概238克，整体很轻，戴的时候不会有压头夹头的情况，而且单面皮耳罩够软，戴时没有明显压迫感，隔音效果也还可以，实测戴久了也没明显不舒服，不管是日常听歌还是打游戏，用的都挺吃手。接下来重点说它升级比较明显的地方，音质。G2 高清版用了50毫米镀钛振膜单元，还搭配了高码率 DSP 芯片，其细粒提升挺明显。音频规格从之前的16比特48千赫兹升级到了32比特384千赫兹，同时还有 Harris 小金标认证，这让它的频响范围更宽，声音听着更丰富细腻。再加上联合职业战略做调教，声场很开阔，游戏里的枪声、脚步声定位很准，实际听感比前代好不少，之前有些闷的情况也消失不见。接下来我放到游戏实录，大家可以直观感受一下。两眼一黑，三个，四个，泣き虫を笑って強がりは気づいてわがままを許して気まぐれに付き合ってそばにいたくて寒いのは苦手かじかんだ手取って繋いで見せてね苦しさ分かってずっと続く愛しさ分かってそんな心はいつだってそっとため息こぼすだから伝えたいことっていつも伝えられなくって不器用に笑ってごまかすんだよありふれた会話や仕草を少しも忘れたくはないよゆらりきらり白雪のように溶けてしまわないように。除此之外，另外一个升级点是它支持了不少中高端耳机才有的 THX 空间音效。打开驱动能发现，它和老大哥 G5 Max 的驱动界面几乎一样，设计的简单明了。右上角可以切换 THX 立体声和空间音效。另外，这个 THX 空间音效是基于虚拟7点 1.4 声道做的，比传统虚拟7点1多了上方通道，游戏里的声音会更真实，立体层次感也更强，整体氛围感更足。我也专门实测了黑神话悟空，录了9段素材。接下来给大家对比，开启 THX 空间音效前后，还有和 G2 专业版虚拟7点1的声音表现差异。一个骷髅的病鬼，命刀挺硬。一个骷髅的病鬼，命刀挺硬。一个骷髅的病鬼，命刀挺硬。
实际体验下来，开启 THX 空间音效后，不管是声音的方位感，还是环境音的层次感都有明显提升，听着更自然真实。最后差点忘了个挺重要的点，麦克风，它的可萨巴麦克风也有小升级，参数上灵敏度更低，信道比更高，更适合近距离拾音，能亲切的捕捉人声，同时减少环境杂音的干扰。接下来用同样一段实录测试一下它的麦克风实际效果。现在你听的就是我用漫步的 G2 高清版录制的麦克风效果，大家觉得这个效果表现如何呢？总的来说，漫步的 G2 高清版对比专业版，合一升级都在实际体验上，一是音质解析力和细节更清晰，再加上有 HiRes 认证，也让听感更通透，之前的闷感消失；二是新增的 THX 空间音效很实用，虚拟 7.1.4 声道比传统虚拟 7.1 多了上方通道，游戏里的枪声、脚步声方向感更准，环境音层次感也强，对游戏体验加成挺足。三是在做工用料、兼容性上小升级了一下，作为199元的游戏耳机，它的性价比依旧能打，尤其对比专业版来看，多花47元就能换来一些日常用得到的实际提升。所以如果本来就在考虑 G2 系列，想让游戏体验更好、音质更优，那稍微加点预算选高清版，其实是更值得升级选择。如果大家还有些想看内容，可以在评论区留言。那么以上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这是烟花，咱们下期视频再见。